尽管许多国家取消了对政治罪犯的死刑判决，但中国越来越多地加快对意见人士及少数民族和宗教少数群体的任意逮捕和谋杀。除居住在东突厥散的维吾尔人外，维吾尔人为了自己的自由而离开家园并居住在中国内地的维吾尔人也无法摆脱中国的国家恐怖。维吾尔族商人哈姆提达乌提就是其中一位。他于1960年出生在东突厥散和田地区皮山县。达乌提自1980年代以来一直在中国内地身份从事贸易，向许多逃离中国在东突厥散的破坏的年轻人提供物质和道德援助。他于2000年11月16日在中国兰州被捕。他于2002年7月18日被指控犯有所谓的分离主义、推翻国家政权以及鼓励年轻人参加圣战等罪行，被判处死刑，并于同日被处决。中国当局将他的尸体移交给家人，条件是只有家人可以参加葬礼祈祷。中国警察不允许任何外来人接触他的尸体。当前，许多国际组织和国家都在讨论中国正在对维吾尔族进行种族灭绝。东突厥散文化和信息中心前主席阿布杜吉利里卡拉卡什先生在关于这一问题的声明中说：“为什么全世界都在无视中国的暴行，并谴责国际社会，特别是穆斯林世界？”卡拉卡什先生说：“为什么全世界，尤其是土耳其世界，对中国为摧毁一个民族、一个文化而进行的卑鄙的企图保持沉默？”国会议员的报告说，一些英国公司可能在东突厥散地区使用强迫劳动。商业、能源和工业战略委员会表示，企业的供应链缺乏透明度，而政府的失败也是如此。中国被指控通过压制维吾尔人而犯下了种族灭绝和危害人类罪。国会议员说，英国的时装、零售、媒体和技术公司都可能与强迫劳动有关。现在是时候对那些没有改变的公司进行罚款和列入黑名单。该委员会表示，令人震惊的公司仍然不能保证其供应链没有强迫劳动。国会议员说，那些不能证明自己与东突厥散没有联系的人应该受到制裁。彭博社星期三援引一位知情人士报道说，苹果公司已经终止了与中国零件部供应商欧菲光科技有限公司的采购关系，因为这家中国公司被指参与了将东突厥散少数民族转移到中国其他地方工作的政府项目。美国商务部去年7月曾将与维吾尔人权侵犯有关的11家中国公司加入到被制裁的实体清单中，欧菲光科技有限公司便是其中之一。瑞典快时尚巨头 H&M 去年宣布终止与中国一件纱线供应商的关系，原因是该厂产品涉嫌用维吾尔强迫劳动生产。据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的一份新报告显示，数十家受欢迎品牌公司都有供应商与中国东突厥散少数民族强迫劳动有关。美国再点名24位中国官员损害香港自治与自由，警告外务金融机构别和这些官员有任何业务往来。美国国务卿及白宫国安顾问18日将前往阿拉斯加与中共王毅会晤。美国国务院指出，中国全国人大会议3月11日通过的决定单方面破坏了香港的选举制度。星期三更新列出了24名中国和香港官员，包括14名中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香港警务处国家安全处的官员、中国国务院港澳办及驻港维护国家安全公署的官员。声明说，明知故犯的与今天报告中所列个人进行重大交易的外国金融机构，现在将受到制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国防部长奥斯汀3月16日在东京与日本外务大臣茂木敏充及防卫大臣岸信夫举行2+2会谈。会后，美日发表联合声明，并称美国和日本承认中国的行为不符合现有的国际秩序，给联盟和国际社会带来了政治、经济、军事和技术挑战。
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则在17日的例行记者会上批评该声明称，无视有关问题的历史经纬，罔顾事实和真相，不过是美日狼狈为奸、干涉中国内政的又一明证，或污蔑抹黑中国的恶劣列证。美日联合声明写道，两国外长和防长重申，美日同盟仍然是印度洋太平洋地区和平、安全和繁荣的基石。日本决心提高能力，加强国防，进一步强化联盟。声明称，部长们还对该区域最近的破坏性事态发展，如中国海警法表示严重关切。部长们对香港和东突厥三的人权状况表示过严重关切。